条来武汉必吃的美食街，本地土著亲情整理。第一条，天生街菜场，5块钱3个的青稞馒头，现炸现做的肉圆子，各种各样的芝麻烧饼和脆饼，甜的咸的超级多。豆浆、包子都是10几种口味，还有超好吃的糊汤粉，黏糊糊、辣辣的，烟根油条贼鲜。第二条，万松园，这条街晚上吃的贼多，什么烧烤呀、酸奶块呀，各种卤菜都很好吃，还有很多开了10几年的老店。这边的这几家人气都特别旺，这家面窝还可以放糍粑油炸，是名副其实本地人也会去的小吃街。第三条，山海关路，贼有名的老式鸡冠饺就在这里。来这条街要早点起床，一大早就喝藕汤，真的很香的。还有现做的豆皮，吃一口才知道有多香。老武汉才知道的剁馍和现做的汽水包，2元1个，暖乎乎脆脆的，1块钱1袋的豆浆一定要买。武汉好吃的街说都说不完，5一来武汉碳水之都，记得带上你1TB的胃。